Hello，兄弟们好，我是你们的主播，我叫玲玲。接下来给大家录一首神曲，叫做《葫芦娃》。就是搞笑的。求清喷啊，求清喷！喜欢的可以帮我评论、转发、点赞。然后评论那个上热门的话，我就跟你们玩冰桶挑战。哎，别说我肩带漏了，你们这群强迫症患者。强迫症，你有本事你过来帮我接上去啊！葫芦娃送给你们。葫芦娃，葫芦娃，一根藤上七朵花，风吹的都不怕，啦啦啦啦，叮当咚咚当当，葫芦娃，叮当咚咚当当，本领大，啦啦啦啦，葫芦娃，葫芦娃。洗脑的太严重了，喜欢的可以帮我评论、转发、点赞，这个二逼的神曲。